沙漠下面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但这两个狙击手毫不知情，一步两步三步，一个转身。爆炸声响彻云霄，此时大兵正想冲上前去营救，可不巧的是自己也踩到了地雷，他不敢挪动半分，因为脚下正踩着的鬼东西会立马要了自己的命。眼看刚刚不听劝的队友双脚早已没了踪影，他赶紧呼叫总部，却发现无线电的距离太远，无法发出任何信号。由于情况太过紧急，只能先劝战友一定要冷静，并让他尝试着拿到身旁的无线电。然而战友脚下传来的剧痛促使他根本无法动弹，于是大兵指挥战友找出止痛剂，并对着大腿先扎上一针。可光止痛根本不够，他的双腿更需要立即止血，否则过不了多久，眼前的战友很快就会死亡。于是大兵做了个大胆的决定，准备牺牲自己的大腿去解救危在旦夕的战友。可战友却叫住了他，并痛斥大兵不要做出悔恨终身的决定，果断地从身上掏出手枪，对准太阳穴就扣动了扳机。大兵崩溃了，绝望地呼喊着战友，可本能却让他不敢做任何动作。然而逝者已逝，生者却必须坚强到底。为了完成战友的遗愿，他强行让自己快速冷静下来，于是整理好手上的枪支，双手则放松并保持绝对平衡，右腿则慢慢后撤，再小心翼翼地沉下身子，以半跪的姿势来固定自己。等做完这一切后，便从腰间掏出匕首，谨慎地从侧面插进沙地，可刚进一半就被地雷抵住。大兵无奈地叹了口气，现在只能寻求其他办法。然而在远处的沙丘上，一个男人正观望着他的处境，随后便默默地离开。可此时的大兵却想不出其他更好的办法，而近在咫尺的无线电竟让他感觉是那么的遥远。随后他解开脚上的鞋带，紧接着掏出战斧，并将鞋带和战斧捆绑在一起。目测感觉距离还是不够，于是又解开枪支的肩带。等做好这一切，他便开始尝试将无线电勾取过来。然而经过多次尝试，最终也没能达到他的预想。眼看此时太阳异常的毒辣，他也不能坐以待毙，只能小心翼翼地站起身来。还好大兵撑住了地面，不然立马就交代在这里。此刻大兵不敢用力喘气，非常谨慎地保持平衡。还好他这次成功了。等拉近身边后，赶忙打开无线电按钮，可怎么调也没有任何反应。这时他才知道电能已经耗尽。紧接着他赶忙寻找包里的备用电池，可不曾想电池却在战友身上。于是他想起还有太阳能充电板可用，随后将其打开放置沙地，然后拿出无线电，并将另一头插入充电口。等做完这一切，剩下的就只能交给时间了。随后他又拿出背包里的所有物品，检查是否还有什么可用的。最终他找到了唯一的一个求救弹。与此同时，无线电也很快充电完毕。他赶忙呼叫总部，并将现在的处境告诉了对方。可总部以直升机无法降落为由，拒绝了大兵的请求。愤怒的他询问是否还有其他办法，然而总部却告诉他，周边还有一群小队正在执行任务，但想要成功与他会合，最快也要52个小时。可大兵急了，表示自己根本撑不过这么长时间。则总部却说那只能听天由命。没办法，大兵只能赌一把，于是给手表设置了倒计时。紧接着诡异的事情却接踵而来，前方沙尘暴竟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大兵赶忙用布包裹住口鼻，再穿上背包增加重量，紧接着把狙击枪插入沙地，准备迎接沙尘暴的到来。漫天沙尘将大兵包裹，然而强大的风力差点将大兵吹走。很快沙尘暴走远，男人低头却发现战友的尸体，他顾不上难过，赶忙从队友身上取出电池，这样无线电就可以支撑到救援队。可无线电却被吹到了远处，这下是真的完蛋了。没有无线电就意味着失去与总部的联系，等待自己的就是客死。随即掏出手枪，对着天空砰砰打上去。眼看四周空无一人，他想用枪结束自己的生命，因为在这荒无人烟的沙漠，也只有水才能继续活着。可就在他犹豫不决时，却又好像发现了什么。原来前方竟出现了一个身影，他赶紧起身查看情况，并用枪指向对方。Fermo! Mostrami le mani, non fare un altro passo! 感觉男人可以听懂自己的话，于是不断示意对方，并告诉他这里有很多地雷，随时都可能在此结束生命。可对方并不在意他的警告，依旧迈着诡异的步伐向他走来。看着男人诡异的走位，大兵愣住了，而男人却指向自己的水壶。大兵赶忙掏出水壶，并将水壶递给对方，然后不停地恳请男人帮助自己，把远处的无线电拿过来。可男人却说无线电在这里没用。还不等大兵说完，男人却叫他勇敢地迈出一步。大兵简直要疯了，难道这个人脑子有问题？甚至就连走路都那么奇怪。不等男人走出多远，竟又一次狂喊着让他多走一步。无奈大兵只能低下头。不知过了多久，他的脸被晒得通红。可为了生存，他准备喝下自己刚酿造的小红牛，还没嘬上几口，远处却跑来了一个小女孩。大兵惊呆了，一个女孩竟在不停地奔跑，手上还拎着自己的水壶。此刻大兵却叫停了女孩，女孩神情并不慌张，而是笔直地走向大兵。他递过手中的水壶，此时大兵激动地拿起水壶，痛饮了一番。等他喝完所有的水，就不断感谢女孩的救命之恩。女孩笑了，便从口袋里拿出一个玩具，看着女孩手中的士兵，大兵想起来自己也有一个，于是也拿出一个要送给她。可女孩却将玩具摆在地上，紧接着推动一个。大兵明白她的意思，但他还是不能挪动半步。
因为他的脚下踩的就是一颗地雷。大兵不断地向女孩祈求，希望她能帮自己拿回远处的无线电。不料女孩根本不听，捡起玩具就往回跑去。看着女孩远去的背影，他绝望了。此刻离救援时间还有38小时25分，天色渐渐暗了下来。大兵用小树枝点燃了篝火，看着照片想起了女友。他不想死，也不想变成残疾，他还要和女友结婚。很快小火堆熄灭，周围传来阵阵嘶吼声，是沙漠中的野狗群。大兵赶忙开枪，长针下推着群野兽。凭借自己敏锐的听觉，他朝着相应的方向不断开枪。然而野狗还是将战友的尸体拖走。此时正前方走上来一条，他赶忙换上手枪，终于将所有野狗吓跑。同时他也成功度过了一夜。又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那个男人再次出现在大兵面前。大兵不想听他胡扯，只想让他帮自己拿回无线电。而男人却问他为什么不多走一步，甚至还不断嘲笑大兵。大兵很是无奈，因为他只想要远处的无线电。最终男人还是走了过去，拿回无线电的同时，还假装接通了无线电一样。大兵接过手中的无线电，可就在他不停呼叫基地时，却发现此刻并没有信号。然而男人却再次返回。Diventa uomo libero. Tu devi andare avanti. Anche strada sbagliata può portare a casa. 可此时大兵迷茫了，他看见了死去的战友，并让他必须活下去。很快时间就来到正午，同时也是阳光最猛烈的时候。他掏出匕首，并用力拉开脚下的鞋子，撕开袜子。此时整只脚衣捂得通红，并散发出恶心的味道。而此时的大兵却缓缓举起了手掌，还好自己的意志很清晰，紧接着将匕首插入沙子。他找到了一只鞋子，但很明显有毒。他只好喝了点自酿的小红牛，味道属实难以下咽。很快脸部也已经严重晒伤，然而自己的幻觉却越发严重，甚至会时常听见战友在身边唠叨。此时大兵的精神状态几乎崩溃，他看向战友的尸体，而战友却自然地坐了起来，还要带自己回家。可那人依旧不敢移动分毫。很快又来到了夜晚，大兵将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救援，可那熟悉的声音却再次传来，又是那群野狗。大兵再次拿起手枪防守，可还是被一只咬住了胳膊，刚把这只甩开，另外一只却咬住了他的小腿。此时的大兵犹如在与敌人厮杀，最终他仅凭一把匕首将所有小野狗干翻。可就在他支撑不住时，无线电的呼叫再次抛给他希望。他赶忙拿起对讲机，然而总部却告诉他，救援队因战争无法脱身，预计还需要17个小时才能到达。大兵彻底坚持不住了。原来是那个男人，他不仅给大兵清理伤口，还告诉他自己的腿就是让地雷炸掉了，现在换上了木头做的假肢。随后给大兵喝下自己秘制的饮料，并且让他坚持下去，做一个自由人，勇敢地往前迈一步。只有克服了恐惧才会有希望。看着男人离去的背影，还有他那可爱的女儿随风飘散，大兵开始产生强烈幻觉，随着一堵堵枪竖起，仿佛又回到了家。父亲喝醉酒对着母亲家暴，大兵停止了脚步。女友被坏人调戏，他本想去阻止，结果又停止了脚步。母亲躺在医院奄奄一息，他很想去探望，他还是停止了脚步。想到自己的过往，都是在最关键的时候停止了脚步。此刻无线电终于响了，救援来了，却无法确定他的具体位置。他想拿到求救弹。看着手中的鲜血，他知道自己被敌人发现了。大兵举起手枪，不断尝试寻找打爆地面的地雷，最终他打中了，赶忙端起狙击枪，凭借仅剩的一丝求生希望，一个、两个，最后子弹还是被打空。他丢下手中的枪，远处的男人离开了，而他却依旧陷在困境中。救援队慢慢离去，他没有时间了，他必须拿到远处的救援弹，而仅有3米的距离，却像是整个银河系。此刻他必须迈出第一步，才可能有存活的可能。大兵紧闭双眼，此刻他吓得瘫软在地。为什么没炸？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他慢慢拨开表面的沙子，然后缓缓将其挖出，竟是一个废弃的易拉罐，而易拉罐里面装的正是小女孩同款玩具。他崩溃地瘫倒在地上，嘲笑自己竟被易拉罐教育了这么久。虽然影片很自嘲，但有时候我们总是停在那关键的一步，而这一步如果没迈出，也许就会是自己终身的遗憾。